我们来看有趣的 festival。第一个故事 ，aged 16 and going through my goth phase. I took a boy I liked to a graveyard. Heavy petting ensued, and I ended up wanking him off. He jizzed onto a gravestone, and I was too weirded out to clean it up. Just left it there. Whoever it was, I'm sorry. Please don't haunt me. 很可爱的一个完整的故事。OK， 来，所以16岁的时候，那你说几岁几岁？你说 I am 16 years old 啊。可是有一个更简洁的说法，你就直接说 aged 多少就可以了。OK， 所以他这里说 aged 16， 完整的句子就是 I was aged 16， 大概是 OK 的。然后他正在 go through 他的 goth phase， 所以这边这个 goth 这个词啊，我们一般就把理解这是歌德的意思啊，所以 gothic 是他的这个完整的一个形容词。那歌德派就是像外国人可能会他们会用 BB 霜还是什么之类的，把自己的脸涂得更白。他们可能本来就是白人的，可是跟涂白的概念又是不太一样。如果是你记得那个 Marilyn Manson 的话啊。他是不是我那么记错人了？应该没有错吧？哈 ，Marilyn Manson 就是唱歌的一个家伙。那他一辈子都是搞这样子的一个形态，所以他们这个脸涂白，然后眼睛会画特别黑，就是搞得一副好像自己是吸血鬼之类的。然后还用涂黑色的口红这样子，好，所以这就是所谓的 Gothic。那我自己在高中的时候也是有一些同学是走这个路线的。那我们一般社会上的认知都是 ，Eventually you will grow out of it， 所以你慢慢会就会。就会从这个，就这是小孩子的状态，好，你慢慢会能够长大，然后摆脱这个阶段。那有的人不会，像刚刚讲的 Marilyn Manson， 那像还有像一些其他的东西，像我们有时候说啊，你小时候喜欢玩钢弹模型、飞机模型，那这时候组这个模型车还是什么这些的，那你可能就会觉得说，可能到了30岁、40岁，你就不会再玩这些了吧，因为那是小朋友的 hobby 这样。所以你可能也会用 grow out of it 来说这一个 ，OK？ So you have a hobby of collecting, I don't know, toy cars, and eventually that's a hobby you're gonna grow out of, OK? You will grow out of something. 但有时候不会。那他这边说的他的概念大概就是会了，对吧？16岁的时候他在 go through 他的 goth phase， 所以他特别用了 phase 这个字，那 phase 有阶段的意思，所以对他来说这个 goth 呢，就真的只是个阶段，然后可能到了。上大学就没有了之类的。好 ，OK， 那就带了一个他喜欢的男孩去一个蒙阿坡，所以 took a boy I liked to a graveyard。graveyard 这个字可以 ，OK。然后呢，下一个说的是 heavy petting ensued。所以 excuse me， ensued 这个字就接下来 follow 下去这样子。所以他这里如果改成 follow 这个字也是没问题 ，heavy petting followed。那这 petting 什么？就是在那边摸摸啦，抱抱摸摸这样子。这 pet， 你看说 pet 这不是宠物的意思吗？可是它也有拍打、抚摸之类的意思。就像我们知道有些动物园，我或许都甚至不能说动物园。你知道普星农场嘛？对不对？哦，那边是不是有一些羊是可以直接让你摸的吗？所以这种有的动物园动物是可以让你近距离接触、可以触摸的话，我们就称那样的动物园叫 petting zoo。因为你可以 pet 那个 animal， 所以 pet 这个字除了宠物之外，还有的确就是、哦、摸摸的意思。heavy petting， 所以他这里讲的是，好，他们去了蒙阿这个坟墓墓园，然后接下来就在那边胡天胡地的，就在那边摸来摸去之类的。heavy petting ensued， 而他结果呢，就帮这个男生考考了一下 ，I ended up wanking him off， 所以这个 wank off 这个字，我们很常看得到，在这个 festival 里面。真的很常看到，这是比较英国的用法。那美国的用法，那是 jerk off， J-E-R-K， wank off 可以。结果这男生就来了，那他的这个来了，还用了一个动词，也是非常生动，就是 jizz。所以这个字也是很常看到的，不管用成名词也好，或动词也好，总之就是这个男生啊，就是喷射了这样子。所以这男生射到了一个靠北，射到一个墓碑上，所以墓碑 gravestone。Tombstone 这个字也是看得到的 ，OK 哈，所以他就射到一个 gravestone 上面去，然后这个主角他就 too weirded out， 他好像有拼错 weird， 大概也没有，他事实上是可以变成动词啊，所以什么叫做 weird out？
就是一个人让另外一个人觉得，咦，你好奇怪哦，咦，你在干嘛啊？所以就会让人家觉得 What the heck 这样子。OK， 所以要是一件事情让你觉得有这个感觉，就是 Oh, I felt weirded out。它是一个被动的。OK， 所以你请人家不要用这种奇怪的东西来烦你，说 Please don't weird me out。好像也蛮少这样讲 ，But anyway, OK。所以这个人他就觉得，哇，干，好太奇怪了吧，什么鬼啊？然后所以他就没有把它清干净。So I was too weirded out to clean it up, just left it there。所以他就不让那个男生的那一泡留在他的 gravestone 上面，那个陌生人。所以他这边就对那个陌生的那个坟墓的主人喊话：不管你是谁，我很抱歉，请不要来。缠上我，所以 so whoever it was, I'm sorry. Please don't haunt me. 所以 haunt 这个字 haunt， 它的意思就是鬼缠，就是这样鬼缠人可以，可是不见得一定是鬼。总之你去缠着一个什么东西、啊、那就是 haunt 这个动作。OK， 不是 hunt 是打猎 ，haunt。OK， 所以我们讲说鬼屋啊，闹鬼的屋子啊，我们就叫它 haunted house。OK。因为这个屋子被鬼闹着，所以它是被动的一个概念，不是主动，是被动的 haunted。OK， 那我们通常会讲说，这种鬼在闹人或干嘛的，都是在梦里。好，所以我们有时候就是 please don't haunt me in my dreams， 可能会再补充一个这个在后面这样。好，我们今天就讲这个故事好了，简单明了，希望你喜欢。好，很利落的一个故事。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